那我们用的应该是哪一个呢？哎，有没有看到 SQL 开头的？好，因为我们是用 SQL Server， 所以特别注意这边有个叫 SQL Data Source。那我们第一个就是说呢，要先把这个先放在我们界面上面，这个东西将来是不显示出来的。那也就是说，利用它呢，它可以帮我们怎么样呢？去把这一个里面的资料，就是 Books 里面的 MDB， 把它连到这个地方来，就有点像自来水公司的水。 先把它引到你家的水塔，那引到你家水塔之后的话呢，将来呢再秀出来，在底下秀出来。那底下要怎么秀呢？我想最基本的哈，一般最基本的就是用这个 preview， 这个 grid 就是表格的意思，哈 ，view 的话就是显示的方式吧 ，preview 就是显示出来就像一个表格。那我要怎么样把资料呢再放到啊？假设我这个 preview 放到这里，哈，然后呢我要怎么样把它丢过来？实际上呢。 就告诉 Grid View 说，哎，你的这一个资料来源是在这个 data source 里面，它就自动会把资料给带过来。我们来示范一次，各位看一下。第一个呢，哈，我们就把这个 data source 拉出来，拉出来之后呢，这个地方它会出现有一个选项，设定资料来源。那点下去之后的话，哈，这里就会有几个选项哦，比如说，用自串的方式，或者是新增连接。 那新增连接的地方呢？他问你说，哎，请问一下你的资料来源在哪里？那这个地方特别注意哈，它有几个，因为它是 SQL Data Source 里面的话，它全部都秀出来。不过我们能选的就是这一个跟下面这一个，那应该选哪一个呢？好，有没有资料库档案？有一直强调档案，有没有？也就是说呢，如果 SQL Server Express 的话呢，它并不是以 Server 的形式。 这个储存，而是一个档案，好，所以这边的话呢，我们按一个去继续啊，那继续之后他问你说，哎，请问一下你的档案放哪里？那把它浏览一下，这边的话呢，我是把它，它自动呢会去帮我找到 APP Data 底下的这个目录，然后呢里面就一个 Books 的这个 Database， 按选它就按开启，按确定就好了，好，那确定之后呢，这个时候你会发现就有点像。 自来水公司哈，它就帮你拉一条管线到你家的水塔里面去了。OK， 那这个地方的话呢，它就会有个路径出现。OK， 按下一步。然后是否要储存？那这边选择是好了 ，Connection 3。那这里的话，它自动会怎么样呢？帮我们产生一个自串。